注意看，這頭金魚寶寶要自殺，它把腦袋探出水面，最後看了一眼天空，然後便沉入水中，不見了蹤跡。然而，岸上的人類對此一無所知。金魚父母探出水面求助，人們卻以為這是準備出發的信號。金魚絕望了，但求生的本能促使他們不得不順着人類挖好的洞口繼續前進。眾人看到金魚啟程，興奮極了，紛紛順着洞口圍觀。這時，小美終於發現了不對勁，金魚寶寶不見了。她衝到第一個洞口邊張望，水面掀起陣陣浪花，卻始終不見金魚寶寶的身影。小美想不通，明明剛才她還跟父母在一起，怎麼一眨眼的功夫就消失不見？這時，鎮長道出了大自然殘酷的生存法則。金魚寶寶病得很重，父母為了照顧他，一直不願離去。他不想拖累家人，只能選擇犧牲自己。他停止游動，任由身體緩緩沉入黑暗無邊的海底。小美不能接受這樣的事實，她失聲痛哭，癱倒在地，悲傷的情緒籠罩在了每個人的心頭。但救援活動還要繼續，寒潮即將來襲，他們必須盡快打通前往開闊水域的洞口，否則剩下的2頭鯨魚也會被淹死。鎮長發動了所有居民，大家都停下了手中的工作，拿起工具，浩浩蕩蕩地趕往現場。不過，雖然來幫忙的人很多，但仍舊有個巨大的難題擺在眾人面前。碎冰堆積，形成了一道深入海底、綿延幾千公里的冰牆，而破冰船卻困在了200公里外，想要靠人力打通根本不可能。不過，小美並沒有放棄，她找到總統秘書，希望總統能暫時放下偏見，向附近的蘇联海軍求助，請他們的破冰船幫忙。秘書從來沒聽過這麼搞笑的要求。蘇聯是米國的死對頭，小美竟然想找他們幫忙。一旁的上校也幫腔說根本不可能。可小美接下來的一番話卻怼得他們啞口無言。拯救金魚的行動，全國上下都在關注。現在又剛好是大選期間，要是總統不同意，等事情結束，小美就要去遊行示威，拉低他的選票。秘書沒想到小美竟然這麼愣，一時間不知道該怎麼應对。最終，小美的激將法奏效了，總統迫於壓力，同意向蘇聯海軍求助。消息一出，全世界的新聞媒體都炸了鍋。誰也不曾想到，冷戰時期的2大對手竟然會為了營救鯨魚而達成合作。消息傳到現場，眾人備受鼓舞，每個人都充滿了用不完的力氣。很快，他們就挖到了冰牆腳下425個洞口，橫跨整片被冰封的海面。雖然辛苦，但大家的臉上都洋溢着勝利喜悅。突然，汽笛轟鳴，吸引了眾人的注意。遠處，蘇聯破冰船正快速駛來。小美沒想到蘇聯人來的竟然這麼快，一想到鯨魚馬上就能逃出升天，她懸着的心總算是放了下來。然而，破冰船上的氣氛卻十分凝重，冰牆的體積超出了船長的預料，想要撞出口子不是件容易的事情。船長下令放慢速度，試探地朝着冰牆開了過去。岸上的眾人屏氣凝神，充滿期待。可是下一秒，速度太慢，冰墙纹絲不动。可就在众人失望之時，廣播裡傳來了船長的聲音：“同志們，剛才只是試水，我們要加速了，你們快讓開！”話音剛落，破冰船便以更快的速度衝了過來，船頭狠狠地撞在冰牆上，凿出了一條巨大的裂縫。可是冰牆仍舊屹立不倒。船長的暴脾氣噌的一下就上來了，他下令讓破冰船全速前進，要麼撞開冰牆，要麼船毀人亡。一瞬間，所有人的心都提了起来。這一下可不含糊，破冰船直接起飛，把冰牆撞出了一個大窟窿。戰鬥民族的彪悍作風震懾全場。不過這還沒到高興的時候，眾人趕緊跑到牆邊，焦急地等待着。然而1分鐘過去了，2分鐘過去了，鯨魚卻遲遲不肯露面。不料就在大家以為前功盡棄的時候，幽暗的深海中竄出一道滄桑的身影，直衝天際。看着2條鯨魚相互追逐，自在地游向遠方，所有人都發自內心地為他們感到高興。這一刻，人們忘記了政治與利益的鬥爭，忘記了國家與種族的隔阂，在偉大的生命奇蹟面前，他們共同歡呼，久久不能停息。